理科的毕业校友 Silence 乐团所带来的演出。 那他们在校期间呢，是我们李炳贤为他们的导师。我们李炳贤老师，你在哪里？炳贤老师你在哪里 ？Hello， 好，我来。哎，我来吗？没有关系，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他们的精彩演出。好，那我们尖叫声给他们好不好？尖叫声，现场掌声在哪边？
了，那我希望就是因为我毕业一年，然后跟你们讲一些事情，就是说大学之后你会遇到很多好玩的事情，可是你也会遇到很多挑战，那我希望你们可以珍惜现在身边的朋友，然后保持现在所热爱的事情，就像我一样，我在唱歌，然后你们热音社一样继续往自己梦想前进。好，再来我们第二首歌。第二首撞歌，对，我们第二首跟你们热音社撞歌，可以听听看我们的版本。我们第二首眉飞色舞。Yeah!